赶快更新你的特斯拉，让你在特斯拉上也能体验创战神同款重机。近期特斯拉发布了 2025.38.3.1 版本，其中让人最惊喜的就是新增了创模式。更新之后，只要到玩具盒里面打开，就可以让你的车子 UI 变成创战神模式，连音效、地图全部都会改变。原本特斯拉的小车会直接变成创战神里面的重机，这次跟创战神的联动也让小编想去看电影了。不只是车子，其实特斯拉在首映日也把自家的 Optimus 也变成创战神涂装。现在特斯拉就把这些东西丢出来，不知道年底的圣诞节大礼包还会端出什么样重量级的礼物？赶快扫码找杰克加入车主群，我们一起讨论。